白姑娘，请。恭迎叶神大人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你快起来！叶族几百年来，群龙无首，受尽了九重霄的欺压。如今叶神大人重新归来，我等力量大增就在眼前，还请白姑娘带领我们对抗九重霄。来之前我不是已经说了吗？我只是来此休养。你们若是反悔了，我和阿琛走便是了。这可不是你想走便能走的。什么意思？糟了，阿琛！你们故意支开楚离，就是为了埋伏我。不愧是执剑人，不过很可惜，你活不过今晚。你们不要再白费心思了。楚离是不会答应你们成为夜神的，我这就带他走。你带不走他的。执剑人难道不想知道，为何我们力量相差如此悬殊，却还敢与你一战吗？你们竟然用如此下作的手段！执剑人已经中毒，都给我上！我知道，夜神回归能够赐予夜族力量，所以你们精心布下此局。但我若是现在死了，你们什么也别想得到。楚离姐姐，楚离姐姐，你在干什么？我们好不容易见面，你不要丢下灵儿。是不是他们抓了你，逼你这么说的？不是，右使叔叔对我很好，他说楚离姐姐会回来，成为夜族的夜神大人。这样灵儿就有力量，灵儿的身体就能养好了。灵儿，可惜你的楚离姐姐，她现在不愿意当夜神。为什么？楚离姐姐不想和我们生活在一起吗？王孤晨呢？我要见他。慢着，阿琛！王孤晨叔叔，阿琛，阿琛，你醒醒，别吓我！夜神大人，此人乃九重霄执剑人，夜族死敌，留不得啊！趁他昏迷，要不还是把他杀了吧。这是我带来的人，我看你们谁敢动！属下不敢，只是不知道夜神大人是以何种身份命令。若非夜族之主，我们可不听您的号令。不许杀婉孤晨叔叔！婉孤晨叔叔是好人，他救过我们。灵儿，只要你的楚离姐姐同意做夜神，我们自然是不会杀她。不知道他们会怎么对阿琛。现在我一人之力，不要与他们硬碰为好。况且我的命运，迟早也是要死在阿琛的手上。或许我做了夜神，更加的顺理成章。好，我便接了这夜神的位置，从
从今往后，你们都要听我的命令，婉孤城，你们不能动。属下谨遵主上命令。只是这婉孤城，终究是九重霄之人，留在这里，恐怕对异族众人不利。要如何处理？还请主上明示。主爷，客官您醒了，那便好，我便不再守着您了。这是哪儿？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？这个，您是昨晚被几个奇怪的人送来的，他们为您付了钱，让我守着您，直到您安全醒来。恭迎夜神大人回宫，行礼。楚离，我带你走。婉孤城，您既然已经答应成为夜族的夜神大人，就万不可和九重霄之人再有交集。今日是您的回归大典，我们必须完成它。你答应他们成为夜神了？是，我是答应了他们。你走吧。为什么？一定是他们逼你的，对吗？我带你走。阿晨，我们已经试了很多办法了，这是唯一的结局，不是吗？我累了，不想要怀着希望，又一次次破灭。他们答应我不会杀你，你快走吧。我不走。怀着希望，又一次次破灭。我这300年一直都是这样过来的。你不要成为夜神，你不要抛弃我好吗？楚离。我意已决，今天是我成为夜神的大典。你若是再不走，就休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不走。当初面对整个九重霄，我都没有退缩一步。今日，我也不会后退一步。你疯了！若是再不离开，他们真的会杀了你。那又如何？没有你，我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吉时已到，请夜神大人上前受礼。
什么？你答应我不杀他的。我不杀他，你就没办法成为夜神。就算是死，你也不会后退一步吗？没有你，我活着没有任何意义。拦住他们，绝对不能让他们离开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一起杀出这夜族，又何妨？就像我们一起杀出九重霄，我就不信整个三界没有容我们二人之地。给我追！站住！站住！杀出去！你为何这样看着我？你之前说过，曾经爱过我，是我的前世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之前说，300年前，一直怀着希望，又破灭。你曾经杀死过我吧？当时，我想随你而去。仙主告诉我，300年后你会再次出现。没想到，夜神还会在你体内复活。难道我们的命运真的无法改写吗？没有你在的日子，300年真的太长了。可我也不想300年后再杀你。楚离，我想好了，我要和你死在一起，这样我们就再也不用分开。不，阿晨，你要好好活着。你知道吗？如果我每300年注定被一个人杀死，我宁愿那个人是你。楚离，不然我300年后复生，你却不在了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该去哪里找你？只有你一直活着，我们才能一直见面。不，我要你发誓，你会好好活着，绝不因我放弃自己的生命。为什么？这对我太残忍了。这是我的心愿，你连这都不能满足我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好，若你违背誓言，我将灰飞烟灭，永世不得复生。楚离，你不可以这样对我。谁叫本小姐自私又霸道呢？我就是想你好好活着，这样每一次我复生的时候，就能再遇见你。
既如此，你去把神剑拿回来吧。怎么了？发什么呆呢？没什么，我就是在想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死在花海里。不许胡说！我不会让你轻易死的。我只是说如果。如果也不行。可惜，我的血会让花枯萎。好看吗？楚离，楚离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回答我，回答我！有我在，有我在。杀了我，兄弟！我不会杀你的。我求你，杀了我！我不想他变成这样。快醒醒，楚离！看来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。我记得。拿起剑，对着本小姐。你是九重霄战神，只有这样，夜神才不会利用我，危害三界。趁现在，趁我还是我，
我不想到最后，陪在你身边的人不是我。果然还是本小姐技高一筹。就算死，我也要自己选择。刻薄红尘如人，命运缤纷口吻，生生世世伤人，你可不能忘了我。灼烧我的唇，回忆堆叠温存，难舍你我缘分，命书斑驳掌纹，分隔白夜晨昏，寒风安静寥落的星辰，花依旧在等，等不回许你共度余生。昙花一跃凋残，醉生梦死，何以继世长？几世牵绊，唯有我手上轻弹。离愁飞千山，渡不过彼岸，怎可盼你雨的火阑珊？看来你已将夜神诛杀了。如你所愿。本尊早同你说过，你和他不会有结果，又何必如此执着呢？夜神一死，从此300年后，不会再有人危害三界。我不愿再留在这里，看过去的痕迹，从此便长留人间，不再回旧重修。此曲悠扬，颇有高山流水之意。素闻先生乃九重霄上的高人，永昭圣主久闻先生大名，特来相请一见。我出师已久，早已不问世事。你们是如何进来我这落雪谷的？先生，先不必急着拒绝。现在谁人不知永昭圣主白令家之名？圣主指明要见先生，必定有要事相商，还请先生一步。永昭圣主，这外面不是晚风国吗？晚风国啊，那已经是200年前已经灭亡的国家。已经亡国了。你们走吧，我是不会离开这里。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！放肆！先生，这恐怕去与不去，由不得先生您了。这是圣主令牌，现在是圣主命令你前往王城，围着，斩！和那块玉佩上的花纹一模一样。
难道是他？好，我随你们去。圣主，落雪谷先生已带到。好，严将军不负朕所托，赏。谢圣主。终于等到你了。久闻先生大名，虽隐居室外，却依旧能洞察全局。朕若能得到先生的辅佐，必能一统六城。圣主谬赞。我早已远离尘世，无问世事，恐怕无法辅佐圣主。今日与年将军前来，是为了当面说明，再无其他。先别急着拒绝，听听看，朕给你开的条件。你若愿意辅佐朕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国师。待朕一统这六城之日，你我将共享这江山。条件确实很诱人，可这都不是我想要的。那先生想要什么？我想要的，圣主给不起。你们退下吧，我要和先生单独聊聊。是圣主。先生，我们之前见过吗？圣主为何这样问？因为先生眼里有着其他的东西，但朕不明白为什么。圣主误会了。您在我眼中，和他人并无不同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圣主，圣主，你可来了。圣主，您都多久没去我那儿了？小七可是日日盼着您呢。我们也是。就是。是朕最近公务繁忙，这不就把你叫来了？哎，这人是谁啊？他呀，是朕想请出山的隐士高人。哦，你们可得放尊重点儿。是。朕请你们来，是想让你们帮朕看看，他看朕的眼神，是否跟你们看朕一样。可先生却不承认，说看朕跟旁人一样。要我说呀，先生看圣主的眼神，比我们更可怕。就是，我们是爱慕仰慕圣主，他却是痛彻心扉，不死不休啊。他的眼神中还透着占有，而且是独自占有，好像圣主您是独自属于他的似的。不止，还有疯狂、压抑。圣主，别管他，来。
先生也并没有这么清心寡欲，远离红尘啊。既然你将我的宠物赶跑了，那只好你来陪我了。放肆！朕的男主，还没有一个像你这般不听话。我可不是你的男主。你好大的胆子！这是以下犯上。圣主若是生气，便赐我死罪，我死而无憾。难道这就是你的条件？你要朕顺从于你，才肯出山辅佐朕？当然不是。只要是你想要的，我都会为你做。你想要我俯首称臣，那微臣愿为圣主啃脑涂地。朕从未如此试过。圣主放心，微臣只是想要好好伺候你。圣主只要享受，其他的就交给臣来做，不好吗？圣主，该起床洗漱了。以后圣主的事由我一人负责，把东西放这儿，退下。退下！圣主，该起了。臣伺候圣主净体。臣等请见圣主，还请圣主开门一见。禀圣主，臣等要参国师婉孤臣，他行为不端，魅惑圣主，罪大恶极，请圣主将他驱逐出国。请圣主将婉孤臣驱逐出国。圣主还没醒，各位大人散了。启禀圣主，臣要弹劾国师婉孤臣，他日日魅惑圣主，流连于寝宫，祸乱朝政，按律当斩。还有谁有意见的？都给我站出来！臣附议，臣附议，臣附议。好。圣主，不可！乱臣贼子，杀无赦！国师无妨，此后便再也没有人骂你祸国殃民，骂朕鬼迷心窍。原来他的夜神之力已经觉醒，是我来晚了。
为什么要阻止朕？你难道不知道那些人一直以来都在反对朕吗？你终于说出来了，你就是在利用我，想杀掉朝中那些反对你的臣子。是如此。你口口声声说，只要是朕想要的，你都会替我得到。结果呢？我都没怕被人说是暴君，你还要维护你那世外高人的形象吗？我不想同你吵。总之，我反对你滥杀。你现在对内对外，全部都是暴政。难道这就是你想要的？是他们反对朕，你以为朕喜欢杀人吗？是他们不肯听命于朕。你为什么？朕的头好痛。朕这个圣主当的有多难，你根本不知道。朕到底哪里不好啊？是他们的错，是他们的错，是他们的错！朕要杀了他们！圣主，圣主冷静。圣主，你乃一国之君，万不可被邪恶力量所控制。他依然压制不住体内的夜神之力，可我却还是毫无办法。永昭圣主有令，凡是一律不归降者，一个不留。杀！慢着！不要再杀了！朕不杀他们，他们便会杀了朕。留着不听我令的人在世上，朕如何当圣主？臣说过，臣反对滥杀。说要杀，就先杀了微臣吧。好，好得很呢。朕封你为国师，给你独一份的恩宠，你却和他们沆瀣一气。朕偏要把他们都杀了，还等什么？给我杀！居然杀朕待你那样好，你却朕永远都不会原谅。对不起，下一世我一定早点找到你。参见先生。诸位皇子，请坐。今日我们讲习《孝经》。诸位，对不起，我一时睡过头，便来晚了。哎，这人谁啊？怎么之前都没见过？听说是景伯送过来当质子的七皇子昭烈，弱不禁风，不足为惧。身为皇子，当做表率，若连上课都能迟到，今后如何堪当大任呢？先生说的对，学生记住了。坐吧。
我们开始上课。天地之性，人为贵，人之行，莫大于孝。意思是，天地万物，人最为珍贵。而人类所做的事情，没有什么比孝更重要的。我有问题，请讲。依先生所讲，若是其父母从小将其抛弃，任由他人欺辱，这样的父母是否值得孝敬？这个问题，我确实不知，还请昭烈皇子赐教。依我说，若是强行之孝，不如发自内心之爱，爱父母，爱孩子，爱师长。先生以为如何？你这个说法倒颇为新奇。若孩子自小能感受到父母之爱，自然也能爱父母，也不全无道理，值得深思。今日的课程便上到这里。先生再见。先生请慢。昭烈皇子还有何事？大胆！我是你师长，怎可如此无礼？我只是好奇，先生身上这股香味儿，像极了女人用的香膏。我一介男子，怎会有女子的物事？想必是你搞错了。是吗？你再如此放肆，我便去禀报皇上，说你行为不端，将你赶出课堂。先生觉得是我行为不端，会让圣主责罚呢，还是你刻意女扮男装，犯下欺君之罪，更让圣主龙颜大怒？看来学生猜对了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是女子，可那又怎样？女子便不可以有理想，不可以有抱负吗？这与你景国又有何干？先生息怒，昭烈并非有意冒犯，只是想证实心中猜测。先生虽是女儿身，但饱读诗书，满腹经纶，学问更是胜过男儿。我对先生毫无轻浮之意，也愿替先生保守秘密，只想做到学生所说的爱师长，也希望先生可以爱学生。你怎会如此好心？有何条件？我的条件很简单，就是每日先生要单独给我补习，除此之外，再无其他。我只是仰慕先生的才学，才出此下策，还望先生莫要怪罪。从明日起，下课后来我教一堂。如此一来，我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和你相处。今日学习的内容，你现在全部默写出来，这便是温故知新。学生知道了。看来景国皇子真是养尊处优，连研墨都不会。
要先倒一点水，再沿着边缘轻轻地转，用力要均匀。那。 学会了便自己来。上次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要先加水。放肆！师徒有乱，若再有下次，我绝不轻饶。 这几日，你就不用去学堂上课，自己先冷静冷静。先生真的是这样想的吗？你凭什么抓我？这是你前几日请示，故意讽刺父皇新政，此乃大不敬。皇兄，你居然如此陷害我，我可是你亲弟弟！拿下！慢着，先生这是何意啊？你们的文章都是我亲自布置，也都有通读检查，怕是有什么误会，还请大皇子再做调查。先生的意思是，他的大不敬之罪有你的一份功劳。不，既然这样，一起去牢里坐坐，全都带走。不是你。 大皇子，先生不必这种眼神看我。于我而言，先生是良师也是益友。我的那些弟弟们蠢笨，和先生不一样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先生不必担心，父皇并不知道此事。毕竟他年事已高。 说不定哪天就驾鹤西去了，所以我便将此事瞒着了。你在威胁我？我怎么能够威胁先生呢？我只是想和先生做一个小小的交易。只要先生肯辅佐我，完成大业，今日之事我就全当没发生过，怎么样？助纣为虐之事，我白金书从来不干。 你一个算术书生，怎么满脑子装的都是这些纲常伦理，根本不知道什么叫识时务者为俊杰。也罢，既然这样，你就去黄泉路上陪我的弟弟们吧。哼！爹，娘。 女儿恐怕没法完成自己的抱负。饶烈，你怎么？先跟我走。
这里应该安全了，暂时没有追兵追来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乃九重霄执剑人婉孤臣，是因在人间游历，才假扮成七皇子昭烈。竟是仙门中人，难怪会使用法术。那你能否将我的学生也救出来？他们是无辜的。我不宜插手人间的政权斗争，更不能擅自更改他们的命数。那你为何要救我？难道救我就不算插手凡间之事吗？那是因为你对于我而言不一样。那就是你本可以出手相助，现在却选择冷眼旁观。你让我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死，这跟杀了我又有什么区别？亲手杀死相爱之人的滋味，你又怎能懂？无论如何，我都要救出他们。你若是拦我，那我们从此便是陌路。先皇驾崩，新皇登基，圣上口谕在此。因白金书逃跑，将各位皇子全部处斩，以示惩戒。动手吧！不可，他们正等着抓你。走。白金书。看着你的学生们在你面前死去，是不是感觉自己无能为力呀？你连他们都救不了，配做先生吗？我若是你，就杀了皇帝，替他们报仇雪恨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周爱卿，挺身。谢皇上。你残害手足，有何颜面坐在这龙椅之上？朕没抓你，没想到你自己倒送上门来了。既然你真的要和朕的弟弟们在黄泉路上相见，朕就满足你。拿下！金叔，金叔，莫非他？先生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你要什么我都给你，我都可以给你，能不能不杀我？先生，可曾？我曾经是你学生的份上，能不能不杀我？金叔。我杀了人，此之罪无可恕。我已经能感觉到体内有一股能量，
我快要控制不住了。身为你的师长，为师在给你布置最后一个课业。那便是杀了我。为什么每次都是这样的结局？为什么我的命运会是这样？我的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既是苟活，余生也是折磨。求求你，成全我吧。师叔，小狐狸呀，小狐狸，你可知道婉孤城在哪里吗？若是知道，就带我们去。你们是何人？为何来落雪谷？这小狐狸有眼不识泰山。我们是九重霄的上仙，奉仙主之命来请战神归位。你要是认识婉孤城，就赶紧让他出来，跟我们见一见吧。你们便是主人说的道貌岸然的仙门中人，难怪少见多怪。我主人谁都不见。你的主人就是婉孤城？那你问都不问，怎知道他不见呢？他既是你的主人，而我们是他的同门，你这小小的狐狸，最好还是对我们客气点儿。你们看着就不是什么好人，识相的，我劝你们赶紧离开。这小畜生出言不逊，看来得让你吃点苦头。